不要说茶魔，是八药啦。不要看不起茶魔呢，营业额可是八药的10倍以上10倍，真假的？从茶园到茶厂都是自己的，试试看就知道。我想喝什么？哦，先买10杯。等一下，没有啦，开玩笑的啦。还有这个 slogan，每一批茶都做到黑眼圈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从采茶、制茶、产出，就是一条龙一直往下做，所以有时候一批茶是要做24小时、36小时、48小时，是不能休息。对对对。好，为什么网络上好像台北人并不是那么喜欢？我觉得是品牌印象、品牌名称的问题。PTT 有很多人在讨论，觉得这名字太中二了。把它弄对对对对对。一样都难不上来，我觉得我的八药还是比较好。它的魔手原本走的路线是比较亲民的，所以它可能在装潢上、定价定位上面都比较平价一点。八药的话比较重视觉、装潢，当然茶的品质还是有一定的照顾，但我觉得两边的 TS 显然不一样。那你喜欢八药还是茶魔呢？下面留言。